暴力危及飞行安全罪其实主要指的是在飞机上打架，喝酒喝多了，打乘客，打完乘客打空姐，打完空姐走到机长办公室说你起来我开。那显然前两组行为是暴力危及飞行安全，后面一组行为就属于什么了呢？劫持航空器。所以大家会发现暴力危及飞行安全跟劫持航空器呢，它有3个区别。第一，看有没有劫持的目的，劫持航空器一定要有劫持的目的，劫持航空器就是按自己的意愿来控制航空器。我印象最深刻的一个劫机案，这哥们从深圳飞北京，途经广州市上空，突然发现今天在广州还有一顿饭局，所以要求机长停飞机。机长说飞机又不是你家开的，说停就停。他说你停不停，不停我对你不客气。所以没办法，飞机紧急迫降白云机场，警察直接把他请了过去，等待他的至少是10年有期徒刑。因为一定要注意，劫持航空器罪是抽象危险犯还是具体危险犯？抽象危险犯，它是行为犯，只要有劫持就构成犯罪啊。但是暴力危及飞行安全罪是具体危险犯，一定要危及飞行安全，所以一定要证明危及了飞行安全。现在是不是很多人经常在飞机上打架？为什么在飞机上打架？比如说起飞时间没有起飞啊，一直躲在飞机上啊，因为现在的航空公司经常为了提高这个准点率，其实都是按时登机，但是不按时起飞，对吧？啊，因为只要按时登机，这个就属于飞机正点啊。我有一次在飞机上待了6个小时正点登机很开心，结果6个小时待飞机上空调还坏了结果后来就开始有人开始吵架就开始打架但这些人构成暴力危及飞行安全罪吗？不构成，因为暴力危及飞行安全罪只针对什么时候呢？正在飞行中的飞机劫持航空器可以是正在飞行中的，还可以是停机待飞的。我表达清楚没有但是如果张三喝酒喝多了，拿着一个铁锤在飞行过程中把玻璃给砸烂了，那你想一想，飞机的玻璃给砸烂，这个气压会不会骤降那还好机长的水平高，最后没有出事，这定什么罪？这定什么罪？这直接定破坏交通工具罪。因为飞机是什么？飞机是交通工具。暴力危及飞行安全针对的暴力对象是人，理解我的意思没有？